第53集。谁也想不到，季兆军此时正在最不可能的地方，和他最不耐烦理会的人摊牌。哇，季大少纡尊降贵，怎么跑到我这个打球风的穷亲戚这儿来了？打开了门，发现来者是谁，江东明颇有些意外。季兆军对他调侃的语气不予理会，直接走了进来，还咣的一下反手把房门摔上了。这是要跟我密谈的意思？江东明的意外感更深切了，因为他知道季兆军有多讨厌他，甚至连共同呼吸一个地方的空气他都不愿意的。事关小凡，若不是为了那只小白兔，那才怪了。媒体知道小凡的存在，前几天一直堵在山道入口的事，想必你知道。季兆军直截了当地问道。江东明有时间打太极，他却没有。朱迪釜底抽薪，他必须要担起责任，保护小凡的家人，那样也就是保护他。虽然住在山区别墅，方圆3-5里才有1-2户邻居，但好在世界上还有网络这回事，所以我的消息倒不闭塞。江东明抱着臂站到了季兆军的对面，这样就有了点对峙的感觉。季兆军皱眉，很讨厌江东明永远不会好好说话，或者是正面回答问题，但他还是直接说正事儿吧。现在朱迪把小凡的身份也泄露出去了，你是公司公关部的负责人，和媒体关系一向密切，现在去想办法让他们别挖出小凡的家人了。这女人这招可真狠。江东明啧啧了两声，也不知是赞叹还是咬牙，紧接着话锋一转。可是我为什么要帮你？是你把我踢出公司的，还记得吗？是你先触到我的底线，本来大家井水不犯河水。季兆军有点恼火，但他很快地恢复了理智，因为他知道目前什么才是最重要的。不要在这些问题上纠结，我们只是做交易，你帮忙平息这件事就可以官复原位，如果你不帮，不要以为你手里还攥着一部分公司的股份就可以高枕无忧。我能让你平平安安过日子，也能让你一贫如洗，到立交桥下面去睡纸板。听起来像威胁。江东明扶了扶眼镜笑着，但眼波却是挑衅不服，只欲一战的强硬态度。这是威逼利诱。季兆军却不退缩，仍然直面他。再者，难道小凡遭遇危机，你不要负上责任吗？江东明的目光闪烁。跟我有什么关系？你滚出公司回家吃老本的原因，不用我提醒你吧？季兆军反问道。你找人跟踪我，知道了小凡的存在，而且透露给了朱迪，且不管你最终的目的是什么，如果小凡受到什么伤害，难道你敢说不是始作俑者？这么说你并没有证据。江东明耸了耸肩抵赖。哼，以我的能力而言，索性我不需要证据就能为所欲为。季兆军冷笑，在他的弱点没有被控制的时候，他从来没有向任何人低过头，包括命运在内。江东明皱眉却没有接口。小凡受了伤害，我不确定自己会做出什么事。季兆军也并非是一味的态度强硬，知道什么时候该退一下，给对手留有余地，所以适当的放软了语气，给江东明个台阶下。我也不想内斗，给敌人个机会，而且这是你欠小凡的，不该还吗？江东明又挣扎了会儿，他想到老钱态度认真的要求，想到陆小凡的无辜和可爱，心忽然变软了，他点了点头。好吧，我会尽力的。不是尽力，是必须阻止，动手的速度必须快。媒体知道消息是今天早上的事，
已经快过去4个小时了。那你知道怎么才能让新闻变旧闻吗？江东明想了想道，很简单，那就是有更大更劲爆的消息。现在媒体关注小凡是因为你，那么你能不能提供一条更大的饵，让这帮鲨鱼不要命地追逐过去，那样你的小白兔就安全了。季兆军沉吟了片刻，眉头便展开了。朱迪，你透出消息就说我的新欢是朱迪，放心，我会配合，会承认。至于小凡，想到脑海里那个柔软的身影，他的心脏像被一只无形的手猛地捏了一把似的，疼得迅速又剧烈，连呼吸都似滞了一滞。就说他是我为父亲请的营养师，咱们的季董事长身体那么差，需要有个人为他合理搭配饮食。这个办法好。江东明几乎要为季兆军的果决和机智鼓掌了。以彼之道还彼之身，太赞了。那就快点办。季兆军对他的夸奖无动于衷。几个电话而已，分分钟的事。递小道消息这种事，又轻松又便宜，又隐晦又有好处。放心吧，午饭之后整个舆论的枪口就会调转过来了。他抄起了手机，快速地翻看着电话簿。他的心里有些兴奋，不知道为什么突然觉得他调查了4年却仿佛铁板一块的真相终于有了裂纹，虽然很小，但这是好的开始。而季兆军见江东明开始操作，转身就离开了，一点都不拖泥带水。或者他讨厌江东明这个人，因为知道对方不怀好意时戒备，但他从不怀疑对方的能力。另一方面，朱迪不是喜欢操控一切吗？很好，就让他站在前面当靶子挡箭好了。虽然此举会令小凡伤心，但他既然已经决定不牵连他，也只能忍痛让他尽快远离，顺便也起起朱迪的底。往后他再想凡事里暗中下手，那是不可能了。有人帮他盯着那女人，于他而言不是件好事吗？要了解你的朋友，也要了解你敌人和对手，这个道理他从小就明白。对朱迪他也调查过的，但再怎么详细恐怕也是有遗漏的地方，因为他之前没有接触过公司的业务，接手后要全副身心都要投入在工作上，根本没有那么多的精力。但他相信狗仔们挖掘隐秘的能力比他强得多了，他何乐而不为？这叫什么来着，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，意图伤害他在意的人就必须要付出代价。季兆军仰起头，仿佛目光能穿透2层的楼板，看到3楼那个卧在病床上的人似的。他在意的东西不多，他能拥有的东西更少，所以他所爱的就特别特别的珍贵。也所以哪怕做恶事的人是季为之，他也不会手下留情的。慢慢的他走回书房去，因为他不知道要怎么面对陆小凡，平生第一次的他想逃避。其实此时的陆小凡因为找不到他犹豫了半晌，干脆去找了朱迪。我想和你谈谈，可以吗？他对朱迪说道，努力地让自己不怯场。朱迪似乎知道他会来，房间的门居然是敞开的。当陆小凡走到了朱迪门前，一眼就看到他坐在飘窗上看书，闲逸得很，大方又镇定，衬得他感觉自己像是来找茬的贱人小三儿。他这时也才注意到朱迪今天是特意打扮过的，美得文雅而又知性。眼前似乎又出现朱迪和季兆军拥抱在一起的场景，
虽然刺眼，但他不得不承认，那似乎比他和他在一起更加的登对。进来坐吧，我知道你心里有疑问，所以一直在等你。朱迪放下了书，请陆小凡进来，大方得很。若在古代，这正式的架子摆得倒是很足，陆小凡却哪里坐得下，只是站在了房子的中间，然后那种违和感又来了。本来他的房间是在朱迪的下面，照理说大小和格局应该是一致的，但他就是觉得哪儿不对劲儿。余光一瞥，那部像古董一样的精致的座机也落入到他的眼里。因为周围的装饰品都很朴素，所以显得特别的刺目。我希望你不要误会。朱迪看到了陆小凡的反应，有意无意地走过去，挡在了那部电话之前。如果需要，我可以向你道歉，我们只是一时情不自禁罢了，我并不想插足你们的感情。这话说的真是意味深长，若仔细琢磨，这意思可得有好多层。首先说的是误会，却没有更进一步的去解释，这就相当于间接的承认了陆小凡他没有看错，他和季兆军确实抱在一起来着。其次，什么又叫情不自禁，而且还是我们？这只能让陆小凡想起当时的情景，季兆军没有反抗，因为角度的问题，看起来还好像他是反抱朱迪似的。而所谓的情不自禁，必须先得有情才是。朱迪这是暗示他和季兆军有一段过去吗？最后朱迪率先道了歉，表情却是那么的隐忍，好像挺苦情的，愈发显得陆小凡才是外来的闯入者。你喜欢他，对不对？陆小凡沉默了片刻才开口道，虽然懂得在这种摊牌的时候，脸皮厚的一方总是占有优势的，他却做不到，于是干脆他便直接问道。我知道这很容易，他那么优秀。我只能说，我喜欢过。朱迪貌似真诚地承认，但这个过字又暗示他们有过去。你干脆直接说吧。陆小凡抬高了一点声音，脾气再好这时候也有点恼了，他又不是个笨蛋，女人之间那种唇枪舌战，他即便不会说却也听得明白，那是本能，无需要学习，是个女人就天生会有，只是有的人心地纯良，不惜的去用罢了。我在西郊八年，女人短暂青春里最宝贵的八年，当然还是季先生把我招进季家的。朱迪想也不想的就说，好像那些话一直压在他的心里，如今逼得不得不说一样。你不要为此生气或者责怪季先生，只是相处这么长的时间，就算是草木也有感情了，何况是人呢？他和戴希荣结婚我都能理解的，因为他身在那个位置，婚姻有时候不能自主。他处处把自己摆在了弱者的地位，利用他人的善良令自己站在道德的制高点上，若是个社会经验丰富的人对上他，都会明白他有多么的卑鄙和阴险，也就是片片单纯的人罢了。就是说你们曾经恋爱过？陆小凡想知道的就是这个。这不重要。可是朱迪聪明的不直接回答，只是含糊各种概念，混乱对方的想法。重要的前段时间我们之间有争执和分歧，是关于季老先生的。你知道他的脾气又硬，有什么事都喜欢放在心里不说出来。我不知道他怎么想的，只知道他很生气，几乎连家也不回了。我之前是想过让他消气的，可当我知道你们在那么短的时间里就订了婚，
又看到你们在泳池里。今天本来是想和他说清楚。那意思就是两个人没有根本的矛盾，只是因为在纪维之患病治疗的问题上意见相左，然后纪兆君因为性格不好的原因赌气离家，两人分手。不，甚至可能没有正式的分手，只是冷战而已。恋人之间的爱情没有破碎，到底彼此还是爱着的，现在冷静下来有机会相处，自然冰释前嫌。那陆小凡算什么呢？只是人家爱情之路上的考验罢了，只是正巧在纪兆君的空窗期出现，说的阴谋一点，还可以说是乘虚而入的。那么快就订婚，根本没有感情基础，一切只是纪兆君在不理智的情况下的冲动，所以他才是小三儿。就连那个发生在泳池里的初吻，也可能是纪兆君真心的试金石，不然为什么都那种情况了，他还能冷静下来没有继续下去呢？最重要的是，人家的感情长达8年，为了公司的利益，苦情的女主角还心甘情愿地让道来着，现在好不容易苦尽甘来，结果让他陆小凡横插了一杠子。朱迪这番话说得隐晦不明，就是要引导陆小凡这样想，若和纪兆君对峙，从字面上看也没有什么能让人抓住把柄的地方，因为没有直接承认什么，一切都是倾听者的人自行解读的，而陆小凡也确实上当了，落入了陷阱。可小凡毕竟不傻，因此并不能100%的确定，但是却不能责怪他有某些地方的怀疑，毕竟住在大宅里的人这么少，纪兆君的老婆失踪了，身边有一个相处了8年、善解人意、文雅又美丽的贴身女护士。正常的情况下，孤男寡女还都是帅哥美女，他们之间会有些什么的吧？何况是在诸多的压力之下。人嘛，生来就是孤单的，是需要陪伴和安慰的。如果喜欢小白录制的书籍的话，可以加小白的粉丝交流群，群号是4190-39247 4190-39247，入门的密码就是小白的任何一本书都可以，是我主播的就可以。欢迎大家入群，然后有新的书的话会在群里发公告，也可以在群里和大家一起讨论书籍，欢迎大家的加入。